啤酒，这生啤酒，这生啤酒，啤酒真。我喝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了？不要吓我！怎么办？我打电话叫救护车。好，快点！回来了。你能告诉我你去哪里打工？打工需要化妆吗？哎呦，爸比，你自己答应过我啦。我这2个月打工，打完我就不再打啦。我不是反对你谈恋爱，你是爸爸心头一块肉。如果你受伤的话，爸爸会很心痛，你知道吗？他其实不一定要像爸爸一样那么爱你，就是1/2、1/3也好。爸爸是真的很怕你受伤的。好啦，我知道了啦。哎呦，像你这么完美的爸比，也太能找了吧？1/10爱我就够啦。爸先跟你讲好，就2个月，说定就说定了，2个月以后不准再打工。好啦，我知道了。哎，把妆赶快卸掉啊！好了好了。哎，贝安，你还好吗？你一个人在这里可以吗？好了吗？等我一下啦。要我帮你通知你男朋友过来吗？我没有男朋友。那要不要帮你问问其他朋友啊？不用了。电影快开始了。等一下嘛。好了，你们快去了，我自己一个人就可以了。哦，你一个人可以吗？快走了，好啦，快走吧。那我们先走喽。拜拜。敬你杯，来，谢谢你哦。哎，这，来，阿辉一起啊，一起。你好。忘记帮你们介绍了，一起我先帮你介绍哈。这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是我最好的同班同学盛雄啊，你要叫他盛雄哥，他是专门做土地中介买卖生意，做得很大。盛雄，我帮你介绍，这位他是我的好朋友，一起。你好了，我盛雄啦，他阿辉，好漂亮。哎，对啊，大叔，这个比那个团团圆圆漂亮多了嘛，找这个就好。
他喜欢那个熊猫，团团圆圆，哎，团团圆圆。来，吃菜，来。那天谢谢你，上次还给你照顾我。不要这么客气了。哦，对，我跟你说，那天我虽然脱你衣服脱得光光的，但是我一眼都没有看你，我真的很绅士的。大叔，你学坏了，口味怎么那么重啊？我是说这个菜太重，倒酒啦。来，喝酒，阿辉来，谢谢，来，赶紧不要抖啊。盛雄，你一定要唱歌，我跟你讲啊，你知道吗？盛雄在我们班上的时候，他是我们班上唱的最好的，而且每次比赛他都拿第1名。唱歌！哎，我跟你讲，我以前玩 band 的啦，现在只会玩女人了。好，来，唱那个啦，哦。哎，下，对，来这边。下，哦，选择啦，选择。风起的日子，笑看落花。坠入的世界，举杯相约。我的这样的心情，这样的路，我们一起走过。快点！希望你能爱我到地老天荒。希望你能陪我到海角到天涯，就算一切重来，我唱的真的好棒，有没有？盛雄哥唱歌真的好听。哎，我们待会儿也一起唱首歌吧。好啊。那我们唱《雪中红》。好。伤心酒店。什么？那没关系，你挑歌好了。那珊瑚海。啊？一眼瞬间。什么？来吃菜。来，生鱼片，是不是？坐捷运真的很烦哎。不会啦，你看我们现在时间都那么少，我们做捷运，我们在一起的时间比较多啊。干嘛？你以前不会用密码？有吗？有啊。我怕手机掉了，资料外泄嘛，小心一点啊。哎，那你要小心一点，你密码不要用你生日哦，这样很容易被破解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很了解你呀。好，坐捷运哈。哦。Hello, Judy。你现在是不是在找工作？你怎么知道？你的 Rocomi 上面写的啊，我这边有不错的工作哦。什么不错的工作？我们当面谈啦，你什么时候有空？下次换我请哦，好不好？不要每次你出钱，我很不好意思。不会啦，我只是想跟你吃饭呐，而且又不贵。哪有？我觉得明明就很贵。不会。
喂。陈同学，你这个月的房租还没汇哦。我下礼拜汇给你好不好？别人给我的钱晚了。每次都是你会拖。好啦，那个不好意思，钱下来就汇给你好不好？马上，好，先这样，拜拜。怎么了？就房东来催房租啦，又不是我要故意的，就别人要给我练舞费晚啦。没关系啊，我自己想办法，先上车吧。好。你看你每次都这样子。好了。这样先走了。好。看呆子。我们可以走了。